伟哥，他现在换欣赏你了。没有，这 round 是打屁股小地板哦。哎呀，打两下。他占一个，好恐怖哦。你可以用牌子呢？回转。哎呀，这换我吗？对。真的假的？中了。哎呦，为什么？真的假的？这里啊，他有在健身哦，艾美哈，屁股很紧，松紧，来喽，叫，还好啦，他笑了，怎么笑呢？你打这个小标很轻，原来老外电影都是真的，你完全没有出到力耶，他穿的比较厚，有吗？没有，他的屁股长得比较紧实。真的，我刚有绷紧屁股。现在该脚了，你看脚，它就不是这种感觉。小地方，真的叫啦！哎呦，你干嘛叫？哎呦，我叫！好麻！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本来是不是没有什么感觉？有痛了换麻。麻，那就对了。等一下，打得多好，那就对了。像吃到那个麻辣火锅，你们有没有觉得那个打的时候？突然好像有那个像我们去做电疗，有没有？有，超快！我跟你讲，真的，这个是怎样？所有的不好的病啊，什么都一次都打掉了。忘了跟你介绍，是徐中医，徐中医。每个礼拜三中天门口很多人排队，空白。我早上先打完再上来。哇塞，这么厉害！对呀，等于他只有打一次脚跟一次屁股，会不会单边变成瘸腿？对啊，什么感觉？还好吧，还在麻哦。哇，好厉害哦。